哼着客家歌谣，高树村的阿嬷们每天的固定工作就是到自己的秘密花园里巡视。几位高龄70、80岁的婆婆讨论的话题永远都离不开这些农作物。这也让嫁来大埔村的媳妇儿中秋香灵机一动，聚集他们一块儿来种菜，酿客家腌菜。带领阿嬷种菜，就算烈日照顶，阿嬷们照样弯腰割菜，因为这些是他们的宝贝，也让他们找到属于自己的一片天。你看他都根本没笑呢，这菜是阿嬷较不熟悉，阿嬷家己吼，他会跟我打招呼。你做加工咱就无厝药啊？控制啊。啊，你内底拢还有落来呢？啊，落来拢嘛有啦，这拢。啊，落来啊就无食无用药啊，落来啊落来来用药来死啊！坚持不加农药的菜是第一步，接下来的曝晒更是美味的关键。菜采完了回来就是要晒，等它晒软的时候才去揉，而且还要翻面。然后高丽菜他们就是这样晒，然后晒软之后才用盐巴去搓它。制作腌菜手续繁杂，不过婆婆们不厌其烦，因为这些手艺可以透过行销让更多人分享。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其实它还是算是一个蛮珍贵、蛮好吃的东西，所以我们就觉得说，干脆就把它们聚集起来，变成一个商品。那也很具特色是这个地方几乎每一户人家都会做。那我们把每一户人家，如果可以把每一户人家的东西都聚集起来的话，它就变成一个很大量的一个产业。那我们就可以去把它行销出去。不加任何防腐剂的腌菜是他们的累积经验传承，现在还要透过精美包装变成招牌。就是我们刚才上面在晒的高丽菜，我们把它变成是这样一件一件的商品出来。尽管年事已高，他们心却不老。这群青春不老队将客家腌菜的好滋味延续下去。好的。花园里阿嬷口中翠绿的微笑，幻化成玻璃瓶中美妙的滋味。岁月的积累，客家的传承，品尝青春酿，调味我的感动时刻。